就因为一声咳嗽，我差点把命搭进去，但是换来什么？我只干掉了对方一个麻烦。如果是我，我不会咳嗽。什么意思？嗨，这不就是是不是你？不是，喂，跟你说啊，你看啊，就这房子啊，就这房子，我可去看了3趟了啊。回头咱俩一块儿去啊，这个位置非常非常的好，环境啊，我问你设施啊是不是你？旁边就是2小，还有实验中学，是不是你？你呢，一定得。我问是不是你？是，我已经把首付给你付了，但是装修呢，得你自己选风格啊。装修我可以帮你盯，对不对？等装好之后，这事儿你得上点心。说我现在不跟你说房子的事儿，我说不让我去，是不是你？去哪儿啊？我是接近老乡最合适的人选，你为什么不让我去？对啊，那为什么不让你去啊？程叔啊，太医昨天看见了。他老人家哪有时间来看我呀？那不是他，谁能那么麻烦跑咱市局门口爱心水果店，买个果篮给你？哎，这多断亲嘛！我在刑侦干了这么多年，不能有个把朋友啊！人家来看看我，不是很正常吗？昨天我师傅一直跟我在一块儿。你们俩什么意思啊？拿这当审讯室，拿我当犯人审啊？陈叔，我就知道是你。叶涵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的意思是说，这汉北局是我开的呀？我说什么就是什么呀？另外，我提醒你啊，领导下的命令，你作为下属，只有执行的份儿，别的废话什么都没有，知道吗？行，我完成任务。那你为什么干扰台局的决定？我干扰谁了？我干扰谁了？我一个扫黄办的副主任，我能管你们刑警支队的事吗？不是，你要问，你去问台局啊，去问你们支队长段青去。你问我干什么呀？陈叔，告诉你，我妈到现在没回来呢，你们凭什么拦着我？哎，程叔，是人凭什么呀？叶涵，你坐下。我让你坐下。不坐。哎，你坐下，让程叔好好说。叶涵，你想找你妈，我不拦着你，但我给你提个醒，你心里想的那种孤胆英雄啊，只会在电影里边出现，在现实生活中，同一级别的对手都不可能以1敌2，连世界冠军他都不行，知道吗？你要是真的进了狼窝，你就不能活着出来。我知道，你现在觉得自己拳头硬啊，脑子好使，有这个自信是对的。我当年我也觉得我自己啊，能够出入敌营啊，7进7出都没问题。可是结果怎么样呢？你不是想知道我凭什么拦着你吗？啊！我就凭我身上的这个。钱在这儿呢，枪呢？我的目标人物是老枪。到现在老枪他长什么样，几个眼睛，几个鼻子，几个嘴我都不知道。老枪，走近点聊聊啊！你知道他为什么2话没说就对我下手？刚才进门的时候，你咳嗽什么？就因为一声咳嗽。我差点把命搭进去，但是换来什么？我只干掉了对方一个麻烦，代价大不大？就因为这个毫无意义，
不给任何人打信号的一声咳嗽，就引起了老强的怀疑。他1秒钟时间都没给我，他就砰，把我炸飞了。你现在要干的是什么？你现在这是要大变活人，你要变成另外一个杀手去见他。你能保证你在这40个小时之内，把自己完全复制成那个杀手，连一次心跳，连一次喘气，都跟那个人一样吗？我实话告诉你，老枪比你想象的更加残忍，更加多疑。如果是我，我不会咳嗽。你这一声咳嗽就是一个失误，并且是导致你这么严重后果的直接原因。哎，楚警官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是说你的专业素质比我强呗？你自己说的啊！你个小兔崽子你！哎，吵我就骂我是不是？吃个军！你自己说的啊，不是我说的。你小兔崽子你！你们老听老生才怪呢！来吃橘子，坐下。吃。两位小警官，好久不见。木姐，孟姐姐，刚刚是你们这屋吗？跟菜场似的。俩小伙子火力壮啊！你们俩以后注意啊，这儿是病区，禁止大声喧哗，知道吗？穆姐姐，你们先忙，我先走了。交出消息。你们汉北局的都这么驴？兵驴驴一个啊，将驴驴一窝，这叫尊师重道啊，薪火相传，都是好孩子，没忘本。刚刚整个楼道就你们仨嗓门最大。这孩子他妈不在了，我替我师姐教育他2句，以后注意注意注意。楚一海，哎，我叫你声大哥了呀，看清楚这是什么呀？啊，看清楚了，暂停行动，一切行动停止。我也不说好了吗？你跟这帮老 baby 玩，你能生怼吗？我来就怼他了，他能把我怎么着？台上4个小时，你说怎么办？我陪你。辞职单干，怎么样？